近期武汉市一处名为台北路和台北派出所的地名引起了台湾岛内的讨论。有网友发现台北路的尽头是解放大道，有台媒声称这里面暗示意味浓厚，请问发言人对此有何评论？谢谢。可能我们两岸最常见最同名的就是我们大部分的城市，在大陆还是台湾都有中山街或中山路，对吧？我们在武汉呢有台北路，在青岛有高雄路，在上海有基隆路，在南京有花莲路。不仅如此呢，过去数百年来，一批批的先民横渡海峡移居到台湾，在海峡两岸也形成了众多的同名村。比如说在台湾就有九个泉州，四个安溪，有六个海丰。在重庆呢有26个村镇和台湾的乡镇同名。有网友说每一条路都是回家的路，那每一个同名村呢也都是两岸同根的源。抖音